孔德之容为道是从，道之为物为恍为惚，惚兮恍兮，其中有象；恍兮惚兮，其中有物；遥兮明兮，其中有精；其精甚真，其中有性。自古及今，其名不去，以悦众甫。吾何以知众甫之壮哉？以此。大德的形态是由道所决定的，道这个东西没有清楚的固定实体，它是那样的恍恍惚惚啊，其中却有形象；它是那样的恍恍惚惚啊，其中却有实我；它是那样的深远暧昧啊，其中却有精致。这精致是最真实的，这精致是可以信验的。从当今上溯到古代，它的名字永远不能废除，依据它才能观察万物的初始。我怎么才能知道万事万物开始的情况呢？是从道认识的。